起床。 6点半啊！不行了，不行！ 虽然你的心思偶尔让人捉摸不定，没关系，我又让你依赖的。谁又说的情，爱情的魔力，忍不住要向你靠近。这一次紧握双手，彼此心连心，感觉心跳让人不可思议。哦，别怀疑，这就是命中注定。就这样子抱紧。 吻你，就这样子亲吻你，就这样子看流星，这里修炼爱情的秘籍，你的意义就是我和你。虽然你的心思偶尔让人捉摸不定，没关系，我又让你依赖的那有力，谁又说的情，爱情的魔力，忍不住要向你靠近。 言星辰，你听得到我说话吗？啊！言星辰，一会儿我睡着的时候。